你一定听过这个音效。Baba Bowie，这个音效在鬼畜领域用的广泛，听到这个音效就不由得想到那些。实际上 Baba Bowie，音效的诞生来源于一场意外，它的最初版本藏在一个几乎被人遗忘的节目切片中。现在你可以猜一下这个音效最早的起源在哪一年？1990年7月26日。Baba Bowie，音效的诞生距今已有35年。音效出自美国知名广播节目《霍华德·斯特恩秀》。这天节目中，制片人 Gary Delabey 在讨论动画片《快枪手麦格罗》时，因为口误把角色巴巴鲁说成了 Baba Bowie。 What do you call him? Baba Bowie。这一个临场失误被完整记录下来。直到20年后，这段口误因为其魔性的节奏被大量二创与传 Baba 播， Bowie。所以就有了今天的 Baba Bowie。